您好像有心事。为了得到超级微缩机秘方，刺猬也丧了命，想想真伤心。刺猬死了是他命该如此，大王别太伤心了。那两个小东西到哪儿了？他们快到七彩河了。七彩河？七彩河里有个谢金，是咱哥们儿。太好了，我们又多了一个帮手。这回一定要把秘方搞到手。哥哥，快看，前面有一个人躺在路上，快停车！老大爷，老大爷，快醒醒啊！快醒醒啊，老大爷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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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爷，您从哪儿来？要到哪儿去呢？快逃啊！哎，老大爷，别跑啊！大王，快看，那两个小子来了！好极了，这回休想逃出我的手心！快到车里面去！魔棒，魔棒，快翻大浪！出战告捷，这魔棒可真灵啊！大王，这魔棒是我从龙王那儿偷来的，献给大王以表忠心。好好干，等到得到了秘方，我封你个将军什么的干干啊！多谢大王。大王，两个小子已经进城了，我们可要设法捉住他们。我可让国王帮我们去抓，不用我们自己动手。有道理，别编。报告国王，武士要见国王。让他们进来。你们来的正好，最近水灾严重，你们说是什么原因呢？你听说城里来了两个小孩，知道变小的秘诀，会妖术，他们一定是触犯了河神，才是这里大难临头。卫兵，快去把那两个小孩给我抓来。是。哥哥，那边好像有一个人，去看看。他睡着了。大哥，你怎么睡在这里呀？哎，我太累了，我的渔船遭遇狂风巨浪的袭击，我是死里逃生啊。哦，你们是从外地来的吗？是啊。我肚子很饿，我们一起去吃点东西好吗？太好了。哎，就是那两个小孩子，快去抓住他们。是。你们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快！往哪儿跑？站住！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这大爷！没了，完了完了！哎呀，你们这两个白痴，连个孩子都抓不着，快去全城戒严，一定要把他们抓来！是。你们进城没多久，卫兵就来抓你们了，奇怪。这一定是鼠妖欺骗国王，借刀杀人。臭老鼠为了得到超级微缩机的秘方，一路追杀我们。怪不得他们在七彩河上兴风作浪，我们祖祖辈辈生活在七彩河畔。靠打鱼为生，自从来了水灾，百姓遭了殃。他手里的魔棒能使平静的水面翻起巨浪，淹死无数渔民，百姓们纷纷外逃，城里冷冷清清的。大哥，这一切我们都看到了，可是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我看一定要找到鼠妖他们的藏身之处。鼠妖他们的藏身之处我知道，最关键的是要夺回魔棒啊。对呀，我们先去侦查。大王，快出来坐坐啊！大王，今天月色真好。我没兴趣，国王真没用，到现在还没有得到超级微缩机秘方，真急人呐！大王，我看还得我们亲自动手。有道理，谢老弟，过来，你赶快去呗。是。蝙蝠，你快去看看上面是什么声音。是。吓我一跳，原来是小松鼠。哎，
大王，是松鼠从树上窜下来，没事大王放心。嗯，谢老弟，你去找他们的藏身之处。是。原来住在这里。谢老弟，真有你的！今天晚上就动手，我亲自指挥。是，卫兵，冲进去！是。报告，屋里没人，只发现一封信。欢迎鼠妖光临。你这个臭螃蟹，白痴混蛋！大王饶命啊！他们就藏在附近，给我搜！他们跑不了的，跑不了的。是混蛋，马上给我撤退。是。这里也没有啊。奇怪，都找遍了，这魔棒到底会藏在哪儿呢？翻得乱七八糟的，这一定是那两个臭小子干的。那糟了，糟了，我的魔棒！魔棒，我的法宝，可把我吓坏了，虚惊一场。大王藏的地方太巧妙了。别笑了，两个小孩很狡猾，看来我们要加强防备。大王，我们的住所遭到偷袭，请派兵保护。好吧，我会派卫兵保护你们的，你们放心吧。快把他捆起来。快说，魔棒到底藏在什么地方？不说实话，砸碎你的头！那我真的不知道。我说，就藏在大王的枕头里。好，跳跳，封住他的嘴。快！哪来的野猫？抓妖怪！抓强盗！我的眼睛，站住！强盗，给我站！不好，有情况，我去报告国王，你守在这儿。都给我站住，不许跑，站住！站住，抓强盗！国王就是这两个小孩，他们是强盗。我们不是强盗。国王，他们就是我们要抓的强盗，快把他们抓起来吧！抓起来！臭老鼠，你们才是妖怪呢！哼！鼠妖，卫兵，快把他们抓起来！是，看你们往哪跑！鼠妖，你跑不掉！站住！站住！蝙蝠，来！快停下！来不及了！我们差点上了鼠妖的当呢。吃一堑，长一智嘛。